们到沙滩了，带爷爷去玩沙子了。你看爷爷，你看爷爷走路，你看这小步伐，爷爷走慢点儿，走。爷爷让我撒开撒开，我的妈呀！我一撒开，爷爷就放飞就要跑。你看太老爷爷这两天隐藏实力呢，一到这儿了，啊，你撵上我了。要别看我，爷爷，你走慢着点儿。这你走吧。阳光沙滩，海浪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爷爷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。椒马市的大 party 我们马上要开始了啊！完了，开幕了。爷爷，我们一会儿穿沙子玩。Hello。下去吧，往头上下一盘去吧，去吧，给准备红参来一瓶。急啊！哈哈，这可来整一个。爷爷上厕所吗？去吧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一路上收藏点点滴滴的幻想，留到以后坐着摇椅慢慢聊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没事。啊，出水了。可以了哈。来，爷爷，您尝尝，这是我种的，谢谢。啥子甜，口粮吗？啊，你看爷爷喝这么大口啊！爷爷97的高寿了啊，然后从山东开车来的。啊，爷爷。贼好喝吧这呀？哎呀，爷爷看着好喝啊！我爷爷比爷爷小点喝哈。不客气，捧着吧。你说做脚马是多幸福呀！97岁的高寿了，然后还能够跟着孙子媳妇儿一起出来玩，是吧？真的，我也希望我老了有这样的待遇。谢谢大美女。沙滩烧烤。谢谢刘总的深情款待。来，爷爷我干杯了啊！我都喝了啊。吃了一脚。来了吗？那个不知道，66，啊！还非得后还行，还行。我要到你这时候就高兴了，到你这时候咱老高兴了，就怕活不到。啥这是？没河口的啊，没河。在北京啊，没河。梅河，吉林梅河，吉林啊，我们远。没参加的赶紧出来啊，别在后边拖着啊！好，山东先后面，山东先后面。3、2、1，开始！
往这边来。这是我们自己变套啊！来，爷爷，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个是那个你好，爷爷。总经理的老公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他老说，他在家说，她老公是不是也特别牛？我说是的，他就是我老公啊。他俩是一家，他俩是一家的呀。不然号了。你这身体真棒。多好好玩啊！好好玩。有什么需要你就说。就随时说话，这几天啊，随时说话啊。感恩生命中的每一天，感恩伟大的祖国，感恩无私的奉献，感恩幸福的世界。